大家好，欢迎来到听书学史。今天我要给大家介绍由须一郎先生所著的《100年膝盖》这本书。今天的视频内容包括以下3个部分：第一，膝盖疼痛时，这些是千万不能做；第二，想要一辈子健步如飞，每天只需1分钟锻炼这个部位；第三，膝盖疼痛迅速缓解的神奇生活习惯 Top 2。今天我们将围绕这几个主题进行深入讲解。首先是第一部分，膝盖疼痛时，这些是千万不能做。我们将介绍膝盖疼痛时绝对不能做的事情。错误的姿势行走。我们人体共有约260个关节，其中你认为最重要的是哪个呢？膝关节是人体最关键的关节之一，因为它在行走、运动、各种日常活动中都扮演着核心角色。膝盖的健康直接影响我们的自由行动能力，让我们可以安心无忧地活动。而在所有关节中，髋关节和膝关节对行走至关重要。虽然髋关节和膝关节都很重要，但它们的结构却截然不同。髋关节类似于球状关节，可以自由转动、外展、内旋，因此当受到冲击时，能够分散压力，较不容易受损。膝关节则是单一方向的铰链关节，只能弯曲和伸展，无法承受侧向冲击，因此极其容易受损。这也是为什么随着年龄增长，膝关节比髋关节更容易产生疼痛的原因之一。此外，膝关节的重要性不仅体现在行走上，也关系到我们的社交与沟通。例如，我们经常说促膝长谈或拍膝盖表示赞同，可见膝盖在我们的日常生活和情感交流中也扮演着重要角色。在接下来的内容中，我们会继续探讨如何保护膝盖，延长膝盖寿命，让你能健康行走一生。因此，保护膝盖不仅仅是为了保持自身的行动自由，更是为了维持充实且愉快的社交生活。此外，不容忽视的一点是，膝盖健康与外貌年轻化之间的关系。事实上，膝盖的健康状况对我们的外观起着重要作用。当膝盖出现问题时，人体的轮廓会发生明显变化。研究表明，与健康时期相比，膝盖受损后，人体轮廓会显得更加苍老。很多膝关节专家的患者在接受治疗后，因姿势改善，纷纷被人夸赞看起来更年轻。同时，膝盖疼痛还会让人的心理封闭，使心态也变得衰老。膝盖的健康不仅关乎身体上的年轻化，也影响着内在的活力。那么，为什么随着年龄增长，越来越多的人膝盖变差了？从医学角度来看，膝盖疼痛的主要原因大多是骨关节炎。在西方，肥胖是导致骨关节炎的主要因素之一。膝关节是支撑全身重量的重要关节，因此体重越重，膝盖所承受的负担也就越大。然而，日本人的肥胖率相对较低，尽管饮食西化导致肥胖人群有所增加，但整体来看，日本的老年人仍然比欧美同龄人更瘦。那么，为什么即使体重不高，日本人仍然容易出现膝关节问题呢？实际上，根本原因在于姿势的变化。正如前面所提到的，膝盖受损会影响身体的轮廓，具体表现为头部前倾、背部弯曲、骨盆后倾、双腿外扩。这种不良姿势会给膝盖带来额外负担。当姿势不正确时，行走方式也会改变，身体的运动协调性下降，甚至呼吸变浅，肩背更容易酸痛，即使日常活动也会感到异常疲劳。疲劳加重后，走路方式变得异常，进一步增加了膝盖的负担。因此，当膝盖疼痛时，最重要的是意识到全身的平衡已经被破坏，并学习正确的身体使用方法。膝盖疼痛时最不该做的是服用止痛药。很多人误以为治疗膝盖疼痛的关键是缓解疼痛，但事实恰恰相反。许多人在面对膝盖疼痛时，会采取错误的方法，而其中最典型的就是服用止痛药。人体具备自愈能力、自然治愈力，当身体受伤时，会自行修复。例如，当皮肤破损流血时，
我们会清洗伤口以防感染。然而，如果完全感觉不到疼痛，可能根本不会意识到自己受伤，从而忽视伤口护理，导致感染甚至恶化。糖尿病患者就常常面临类似的问题。由于神经损伤，他们的脚部即使受伤也感觉不到疼痛，因此经常忽视伤口，最终可能导致感染扩散，甚至需要截肢。由此可见，疼痛信号是身体发出的 SOS 求救信号，也是自愈机制启动的重要标志。换句话说，当膝盖疼痛时，如果依靠止痛药强行忽略这个信号，无疑是最糟糕的选择。这与糖尿病患者因感觉迟钝而忽视伤口的情况并无二致。止痛药无法治愈膝盖问题。骨关节炎的直接原因是膝关节软骨磨损。膝关节由股骨和胫骨组成，两者之间有软骨，起到减少摩擦、防止骨骼直接接触的作用。然而，在骨关节炎的情况下，膝关节内侧的软骨被逐渐磨损，最终导致骨骼直接摩擦，引发疼痛。那么，服用止痛药能让受损的软骨恢复吗？答案显然是不可能。止痛药只能暂时抑制疼痛，并不会促进软骨再生。相反，止痛药可能会让人忽视疼痛信号，在不知不觉间继续给膝盖施加过量压力，进一步加剧软骨损耗。此外，止痛药还伴随着各种副作用，例如，洛索洛芬常见的止痛药可能对肾脏造成负担，甚至引发胃溃疡。对于更严重的膝盖疼痛，医生还可能开具普瑞巴林，常用于神经痛等药物。这些药物同样存在不容忽视的副作用，因此，面对膝盖疼痛时，最关键的不是依赖止痛药，而是改善姿势、均衡运动，减轻膝关节负担，从根本上保护膝盖健康。这些药物通过抑制神经的运作，使人不容易感受到疼痛，但实际上，这种做法非常危险。即使身体有疼痛的信号，它们也会强行让你察觉不到。这就像糖尿病患者因为无法感知疼痛而忽视脚部受伤，最终导致严重后果。如果使用更强效的止痛药，可能会涉及如吗啡一类的麻醉药物。然而，这些药物的危险性已无需多言。过度依赖吗啡等麻醉药，不仅会引发成瘾问题，甚至可能毁掉整个人生。因此，大家务必要牢记，使用止痛药存在诸多风险。关键不在于用止痛药暂时缓解疼痛，而是从改善姿势开始，找出膝盖软骨磨损的根本原因并加以解决。膝盖疼痛时，如果做错了这件事，可能会导致关节受损，甚至终身无法行走，那就是减少外出，不活动双腿。大家是否听过这样的说法：膝盖软骨一旦磨损，就无法再生？然而事实并非如此。膝盖软骨每天都会经历新陈代谢，旧的磨损部分会被新的软骨补充。因此，本书作者认为，即使膝盖软骨受损，只要进行适当的自我护理，仍然有机会恢复。事实上，膝盖软骨分为两种类型：透明软骨和纤维软骨。其中，透明软骨一旦完全消失，就无法再生。然而，纤维软骨可以通过日常的自我护理促进再生。因此，即使透明软骨已经损失，依然可以通过努力培养纤维软骨，让它发挥缓冲作用，支撑膝盖。透明软骨约80%由水分构成，质地柔软且富有弹性，因此极为脆弱。而纤维软骨则相对粗糙，虽不如透明软骨光滑，但耐受外力冲击能力较强。如前所述，透明软骨无法完全再生，但通过强化纤维软骨，可以延缓膝盖的退化。因此，想要阻止膝盖衰退，最重要的是悉心护理纤维软骨。然而，除了服用止痛药之外，许多人还会犯一个严重的错误：不活动膝盖。前文提到，透明软骨无法再生，其中一个原因是关节内部没有血管，因此营养和氧气难以直接输送到软骨。不过，这并不意味着膝盖完全无法获得营养。实际上，
关节内有一种组织滑膜，它包裹着关节，并负责分泌关节液。关节液的作用类似于血液，能为软骨提供营养，同时清除老废物质。因此，要想促进纤维软骨的生长，必须提高滑膜的功能。而要增强滑膜的代谢能力，就需要通过活动关节，使滑膜伸缩运动。与血液不同，关节液不会自行流动，必须通过外部刺激滑膜来促使流动。如果因为膝盖疼痛而不敢活动，整天待在家里不走动，实际上是最糟糕的做法。滑膜不受刺激，关节液无法流动，就如同体内血液停滞不前，最终导致细胞坏死。同理，膝盖长期不动，新陈代谢会停滞，加速关节退化。当然，过度运动也会对膝盖造成负担，因此需要掌握正确的膝盖活动方式，才能有效刺激滑膜，并促进纤维软骨再生。接下来是第二部分，如果想要一辈子健步如飞，每天只需1分钟锻炼这个部位，我将为大家介绍3种最强的运动方法。这些方法可以缓解膝盖疼痛，让人一生都能轻松行走。如果你能坚持练习，膝盖一定会变得越来越轻松。第一种，坐着就能做的抖腿体操。对于担心膝盖疼痛的人，强烈推荐抖腿体操。正如第一部分所提到的，这个体操可以刺激滑膜，帮助磨损的纤维软骨自行修复，是非常重要的练习。做法非常简单，无需任何特殊场地或器材，只需坐在椅子上即可。坐在椅子上，双手交叉握住一侧的腿部，将整条腿抱紧，伸直腿部，用力向前伸展，让整条腿保持紧绷状态，放松腿部肌肉，让腿自然下垂并自由摆动，就像钟摆一样，用双臂的力量持续晃动大腿，但要保持大腿肌肉放松，不要用力。这种运动不会对膝盖造成负担，却能有效刺激滑膜，使关节内的软骨得到润滑，缓解膝盖问题。第二种，脚底按摩。掌握了抖腿体操后，接下来是脚底按摩。为什么按摩脚底对膝盖健康如此重要呢？因为站立和行走时，唯一与地面接触的部位就是脚底，脚底也是支撑膝盖的重要部分，必须保持健康。脚底按摩的方法如下：用双手按摩脚趾，抓住大拇指和食指，前后拉伸，依次按摩食指、中指、无名指、小指，轻轻拉伸，深入按摩整个脚趾区，以提高效果。脚趾张开运动，脚趾可以自由前后左右活动，所以试着像打开折扇一样，把脚趾尽量张开，这样可以增强灵活性，预防摔倒。训练脚趾的握力，用一只手握住对侧的脚，尝试用脚趾回握手掌。这个练习可以提高脚趾的抓地能力，有助于行走稳定性。足弓按摩，双手握住足弓，像拧毛巾一样轻轻扭动，不必勉强用力，在可以承受的范围内进行即可。每天坚持这些简单的训练，脚底会变得更加灵活，支撑膝盖的力量也会大大增强。建议在睡前或洗澡后进行，让膝盖越来越健康。第三种，矫正腿型的内侧大腿步行法。正如第一部分提到的，导致膝关节退化的主要原因之一是腿型问题。如果腿型不正，膝盖就会弯曲，导致关节内侧承受过多压力，进而加速软骨磨损，最终引发膝盖疼痛。要矫正腿型，最有效的方法就是内侧大腿步行法。做法如下：坐在椅子上，双脚打开至肩宽，双手放在膝盖上，身体稍微前倾，让上半身的重量压在膝盖上，缓慢将双膝向内合拢，使膝盖呈现 X 型腿状态，重心放在脚的大拇指上，小指微微抬起，保持这种姿势站起来，并尝试走路，膝盖向内用力，确保走路时始终保持 X 型腿的状态。脚掌要从大拇指根部着地，小指保持轻微抬起。这个练习可以分散膝盖内侧的压力，
让膝关节恢复到正常位置，有效改善膝盖疼痛问题。以上介绍的3种运动方法都非常简单，并且每天都可以轻松练习。抖腿体操刺激滑膜，修复软骨；脚底按摩增强脚底稳定性，缓解膝盖压力；内侧大腿步行法矫正腿型，改善膝盖受力不均。只要每天坚持练习，不仅膝盖疼痛会逐渐消失，而且整个下半身的力量都会得到增强，让你一辈子都能健康行走。接下来是第3部分，膝盖疼痛迅速缓解的神奇生活习惯 Top 2。因为身体是一个整体，要保持膝关节的健康，整全的身体健康同样至关重要，所以要保护膝盖，保持全身的健康也是非常重要的。我将介绍2个对膝盖健康至关重要的生活习惯。第一个要介绍的神奇生活习惯是躺下时抬起腿的习惯。我们的下肢并不仅仅由关节组成，除了关节外，还包含了许多肌肉。当我们变老时，骨骼和关节的衰退是无法避免的，因此维持下肢健康的关键之一就是锻炼肌肉。锻炼肌肉并不意味着必须去健身房进行高强度训练，其实即使是每天躺下1分钟进行简单的肌肉运动，也会带来明显的效果。对于那些膝盖疼痛并使用护膝的人来说，虽然护膝确实有一定效果，但如果能通过锻炼自己腿部的肌肉来代替护膝，会更加理想。护膝有一定的缺点，比如会磨损，需要更换且产生成本，而肌肉则不需要这些担忧。此外，锻炼肌肉还可以改善血液循环，提高代谢，不仅有助于下肢健康，还能带来许多其他好处。作者强调，随着年龄的增长，培养支撑膝盖的肌肉是非常重要的，并不需要立刻进行剧烈的肌肉训练，但我们可以从日常生活中逐步开始，让肌肉逐渐得到锻炼。因此，从现在开始增加肌肉锻炼，就是为老年健康积累重要财富。在支撑膝盖的肌肉中，最重要的是大腿前侧的股四头肌，这个肌肉是人体中最大的肌肉之一。锻炼股四头肌可以让膝盖更加稳定，避免膝盖左右晃动，改善腿部状况。膝盖的稳定性有助于防止软骨内侧的磨损，从而减轻疼痛。最有效的股四头肌锻炼是深蹲。虽然深蹲对于没有经验的人来说可能有些困难，但我推荐一种简单的锻炼方法：坐在椅子上站起时，尽量不要用手支撑。平时如果站起时总是用手来支撑的话，下一次试着仅用腿部力量站起来，仅养成这个习惯，就能有效锻炼股四头肌。请务必在日常生活中养成不费力的肌肉锻炼习惯，这不仅对膝盖健康有益，还能促进全身健康。等下肢逐渐变强之后，可以尝试进一步挑战深蹲的训练，但不必一开始就过于勉强，要根据自己的能力，逐步增加训练强度。如果习惯了基本的深蹲，可以进一步尝试宽腿深蹲。接下来要介绍的第2个神奇的生活习惯是多嚼食物。西方，尤其是美国，认为肥胖是导致膝关节退化性疾病的主要原因，体重增加会加重膝关节的负担，这是理所当然的。当然，肥胖者应该通过减肥来减轻膝关节的负担，这一点非常重要。但对于许多日本老年人来说，问题往往在于营养不足，而非肥胖。当营养不足时，膝关节的软骨无法得到充分修复，甚至大腿四头肌也会萎缩，导致退化性膝关节病加剧。随着年龄增长，胃部功能减弱，食量自然减少。此外，肠道对营养的吸收效率也会降低，因此老年人更容易出现营养不足的情况。为了避免这种情况，必须有意识地保证饮食充足。如今健康信息流传广泛，许多食品被认为对身体有益，甚至有些是被建议避免的。当然，参考这些信息来关注饮食是很重要的。然而，作者指出，比这些信息更重要的是，应该尽量享受自己喜欢的食物。
如果强迫自己吃不喜欢的食物，即使是为了健康，反而可能会导致食欲减退，从而适得其反。为了避免营养不足，首先要保证吃得愉快，这是健康的基础。重要的是在关注健康的同时，不要勉强自己，从自己喜欢的食物中选择健康的选项，这样才能形成一个较为宽松、持久的饮食规则，这样反而能更愉快地持续下去，最终也能确保摄取足够的营养。此外，很多人都提到咀嚼的重要性，但往往被忽视。咀嚼是帮助消化吸收的重要环节，我们的唾液中含有消化酶，咀嚼能够让食物与唾液混合，促进消化。通过充分咀嚼，食物能被细化，帮助胃肠更好地消化吸收。正如之前所说，随着年龄增长，胃部的消化功能和肠道的吸收能力都会减弱，因此更要通过细致的咀嚼来支持胃肠功能。如果你觉得自己的胃肠较弱，就更需要有意识地去慢慢咀嚼食物。总之，在选择食物时，尽量选择健康的选项，且要好好咀嚼，这样不仅有助于消化，还能帮助保持健康。通过从内外两个方面保暖，我们的膝盖软骨和滑膜也能得到充足的营养，最终有助于缓解膝盖疼痛，恢复健康的膝盖。通过这些简单而有效的措施，我们可以在日常生活中为自己的健康奠定坚实的基础，保持活力，享受更健康的生活。感谢大家收看今天的节目。如果你喜欢我们分享的内容，记得点赞、订阅并开启小铃铛通知，第一时间获取我们的更新。在下次的节目中，我们将继续为大家分享更多有益的书籍。再次感谢大家的支持，我们下期再见。